迟到了，班级姓名。完了，还是说实话吧。初一3班小庄，迟到扣10分。书包打开，看看有没有带违禁品。等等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完了，我妈怎么把这个玩意装进来了？这个是帮班主任带的，这个看着也不像是玩的啊。等等，我打个电话问问。喂，陈博老师啊，你让你们班的小庄帮你带东西了吗？对，那个你先别扣分，是我让他带的，你放他进来吧。好的，老师，没事了，进去吧。哎，小庄，你怎么天天迟到都不扣分啊？哎呀，迟到了就说帮老师带这个就行了，真的管用吗？包的呀，给你一个。迟到了，班级姓名。那个老师让我帮他带东西。站住！哪个班的？叫什么名字啊？初一3班小庄，你就是小庄是吧？今天抓了40多个迟到的，人手一个这玩意儿，都说是你小庄教的，不是，是陈博老师让我帮忙带的。行，等着，我现在就打个电话问问陈博。喂，陈博老师啊，你们班40多个同学都迟到了，都说是你要用姨妈巾帮你买才迟到的。你妈？